猫猫体内牛磺酸不足，会造成视网膜细胞逐渐退化，严重会导致失明。另外，缺乏牛磺酸可以导致猫猫患有扩张型心肌病添。但是猫猫自行制造牛磺酸能力有限，一定需要额外补充，所以美国饲料管理协会都规定牛磺酸为猫粮中必须要有的成分。Silicon 额外添加牛磺酸，保证猫猫足够摄取。